大家好。之前呢，大家关注我的频道的朋友都知道，我在去年呢买了一支徕卡 M9。那这台相机呢，真的是太棒了啊！我在那个视频里面说了很多。那颜色好这个氛围感非常好。那么它是一台 CCD 的这个相机，它和 CMOS 的很大的不同。最大的一个诟病的一个问题呢，就是 CCD 它的 ISO 永远抬不上去，基本上到800，那基本上你就没法用了。那它跟玩胶卷是很像的这么一个感觉。那么在这么一个ISO 高不上去的这个情况下，当我晚上或者说傍晚光线条件不好的时候，我需要去拍摄，需要拍出一些氛围的时候，必须要选择一支大光圈的镜头。徕卡的大光圈镜头有0.95，有1.0和1.2，都被称之为夜神。这是对它的一种赞誉，一种美誉。但夜神呢，真的是实在是太贵了啊！二手的那你都得那个5-6万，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想到去寻找一些平替。那这里呢，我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支我最近一直在用的一支徕卡夜神平替，是福伦达的 Nocta 51.0 ASPH。那这支镜头呢，是去年福伦达推出的夜神镜头。在之前呢，福伦达已经推出了F1.2、F1.1，在之前的几代的这个迭代的这个基础上，它最后终于推出了一支非常优秀的 F1.0 的光圈的这个镜头。那和之前的这个它的夜神镜头相比呢，这支镜头最大的一个优势就是它的这个成像有了质一般的这个飞跃。那我们来看这支镜头啊，它非常大，口径有62毫米，抵得上一支单反镜头了。那它的镜头组呢是7组9片的这个镜头，它的光圈叶片有12片，最近的对焦距离呢是0.95米，0.95米。那它的重量就已经蛮重了哈。在徕卡的这个机身上呢，实际上它显得有点笨重，有点大。这支镜头呢，它的这个外观的这个风格呢，还是福伦达传统的一贯的这个风格。光圈的档位非常的清晰，然后它最大的是 F1， 最小的呢是 F16。那这一次呢，值得一提的是，它终于原厂随机提供了一支金属的遮光罩。那大家知道，福伦达的这个镜头呢，基本上它镜头和遮光罩是分开卖的啊。这个我上次吐槽过，这次终于良心发现了，它有了一支原厂的金属遮光罩，在使用上呢，对黄斑对焦非常的准。那很多人会一直担心说，全开的时候黄斑怎么样？就我在使用体验上说，全开没有任何的问题。虽然黄斑的这个对焦的这个精度呢，在1.4左右是最好的，再上去呢，基本上会有一些误差，但基本上我拍下来就跑焦的这个情况很少，大部分还是非常准的。哪怕我 F1 全开的时候，没有用 Live View， 我一样能够对得很准。那这支镜头和
我之前用过的气功匠丁先生名将这些国产的这个镜头相比呢，这个全开能用是它最大的这个优点。其他的这个国产的这个镜头，大光圈的这个镜头，并不是说它画质什么的，就是它在最大光圈下的这个成像效果和这支镜头相比，还是差了一点。当然有人会说，那它和原厂的镜头怎么比？我没有用过原厂的镜头所以呢，我没有法在这里回答这个问题。但是我想说，原厂5-6万块钱一支，这支呢是15000一支。当然，这支它比国产的这个镜头是10倍以上的这个价格，但依然和那个原厂相比呢，还是很便宜的。虽然如此这支福伦达还是我买过的，或者说现在在售的镜头里面最贵的一支，也是最大的一支。我当时拿到手的时候，哇，这支镜头有这么大好夸张价格哇，好夸张。因为我们知道福伦达的它其他的那个 M 口的镜头基本上都是在7000、6000这样子的这个范围，那么这次价格上去了，但真的是物超所值。全开光圈完全可用，焦内非常锐利，焦外奶油白带化开，并不是所谓的空气切割机，它是层层递进的弥散开来。全开的时候这个4边的这个暗角呢也是相当可以没有非常重的这个暗角，氛围感十足。在 M9 上面它能够刻画出很高的这个细节，配合 M9 的 CCD 的画质呢有油画般的这种美丽然后在 M11 的这个6000万像素的加持下，哇，简直就是刀劈斧砍的这种效果。那么我在 M3 的这个机身上也拍了这个胶片胶片发现说，这个是我用 M3 拍过的最好成像的这个质量的这个胶片，我突然对 M3 也突然重新有了一个信心好，刚才说了一些优点那么接下来我吐槽一下缺点。首先，并不便宜，你可以选择丁先生，选择名将，它是它的1/10的价格，但是光圈收到1.2或者1.4的时候呢，基本上已经很好了。国产的这个优势非常的明显。第二呢，体积太大了，我这个大一个体积呢，首先它和相机本身的这个比例呢有点不是很相称，我没有办法放到我很多的小的那个相机包里面去重量也很重，所以呢它应该是没有那么高的这个应用的频率偶尔我在晚上要拍的时候才会拿出来。那么同样的，它在高光的这个情况下呢，紫边绿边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色散还是挺明显的。这可能是光学结构的这个问题，但是紫边已经不是问题了。我们现在在Lightroom 里面，在 Photoshop 里面，我一键就可以消除掉但是的确它紫边还是有还是有。它里面呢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因为镜头的体积会比较大，那么它在取景框里面呢，它实际上是会遮到这个取景框的这个一部分，甚至在 M3 上，我刚才试了一下它甚至会遮掉黄斑的一个小角，这个也是我以前没有碰到过的这个情况。那如果你在 M3 上用那个传统的 M2测光表去测光的时候，你会发现 M2 的测光表它最高的是支持 1.4 的这个光圈，M2 在制造的时候 1.0 的光圈还没被制造出来，所以你可能没有办法在上面用 M2， 所以我现在用的是一支名将的测光表。那这支测光表它最高就是支持 1.0 光圈的，边缘成像效果还是非常好的，焦内真的是非常的锐利那说了那么多呢，就总结一下：第一这个画质感人；第二呢，价格是负担得起，光圈全开非常棒。有紫边那还可以接受，体积重量都是有那么点点，但是想到它的这个成像质量，它的 F1好像是所有都不是问题了。我是想我们拍夜景特别是用徕卡 M 拍夜景的，其实它的机会并不是特别多，特别是因为在晚上的时候呢，其实你看黄斑取景对焦已经是非常吃力了，特别是光线很暗的时候M3 的这个取景器还算明亮的有些那个取景器就很暗，你就根本没有办法在晚上进行黄斑对焦。所以其实我们在晚上拍的时候，基本上都机会并不是特别多。
那么现在你有电子取景器了以后呢，你是可以用分值对焦，你可以去用这个 Live View 去对焦，但是对于习惯了黄斑对焦的人来说，其实这样并不符合一种传统，所以我们在夜神的这个应用的这个领域呢，实际上是非常的窄的。那么花5-6倍的钱去买一支原厂的，那么除了你有很强的原厂情节以及很强的财富能力之外呢，我觉得实惠一点或者说理性一点的话，这支镜头才是我们真正的不二之选。那可以用它来创作出很多你以前不敢想象的徕卡的这个作品。非常建议大家去尝试一下这支镜头然后你会爱不释手。好，那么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下次见，拜拜。